近日，中国的052地形驱逐舰焦作号首次穿越英吉利海峡，这一举动不仅引起了英国的关注，也引发了全球军事观察者的热议。这一事件背后不仅仅是一次普通的自由航行，更是中国海军力量的显著展示，表明中国在全球范围内的军事影响力不断提升。在19世纪的鸦片战争中，英国凭借其强大的海军力量侵略中国，迫使清政府签订一系列不平等条约，开启了中国长达百年的屈辱历史。然而，时至今日，中国已经不再是当年那个任人宰割的国家，而是一个拥有强大海军力量的世界大国。中国052D 军舰首次穿越英吉利海峡，标志着中国海军已经具备在全球海域自由航行的能力。这种从被欺负到强势崛起的变化，无疑让英国乃至整个西方世界感到震惊。焦作号是中国海军最先进的052 D 型驱逐舰之一，配备了现代化的雷达系统和64单元的垂直发射系统，具备强大的防空、反舰和反潜能力，是现代海军的象征。此次穿越英吉利海峡的行动，是中国海军展示其在远洋执行任务能力的一次具体表现。事实上，这艘军舰是在结束了参加俄罗斯海军日庆祝活动后返回中国的途中。此次穿越英吉利海峡，除了彰显中国海军的强大实力外，也向世界传达了中国维护全球航行自由的坚定立场。长期以来，西方国家频繁在南海等敏感地区进行所谓的自由航行行动，而此次中国军舰的行动则可以被视为对此的一种回应，表明中国同样有能力在全球范围内行使航行权利。中国052D 军舰首次穿越英吉利海峡，既是对自身海军实力的一次验证，也是对世界的一次宣告，中国不仅能够捍卫自己的领土和主权，还能够在全球海洋中自由穿行。此次行动无疑将进一步提升中国在国际舞台上的地位，也让世界见识到一个更加自信和强大的中国。